大家好，我是小花，我不重要。来，我带你们看一下，你看哦，现场有这么多专业的音响，还有一些麦克风。嘿，难不成我们今天是要来听音乐会吗？不是，我们今天要来听的是一场非常特别而不一样的声音表演。你看，已经有很多国际级的大师在彩排了，看一下他们的彩排，我再带你们去一探究竟。这场声音表演很不一样，并非全然是想象中制式的乐器，而是用许多奇怪的道具发出各种声音。台上正在准备道具的表演者，就是小花今天要拜访的达人——国宝级 Foley 大师胡定一师傅，而 Foley 也俗称拟音师。我跟你们说，我刚发现胡师傅的道具真的都超特别的，带你们来看。胡师傅你好，你现在是在准备等一下表演的东西吗？对，啊，都感觉很像煮菜哎。对，等下会有一个煮菜声音，等下会有一个爆油的声音。我觉得老师准备很多很特别的东西，你看，有菜刀，还有算盘跟磨刀石嘛，还有杯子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，树叶在摇的声音。或者是人家草里面。我觉得拟音真的是一个，就是很需要靠自己去想，就是去联想到底是什么声音。对，因为早期的这个年代就完全是。没有那么多，都没有东西，你也没办法去现场。对，就完全就是靠你要手工自己加工出来。爆油怎么爆嘞？以前没有锅子，没有那东西怎么爆？对呀，就拿这个东西在做。好厉害哦！我们期待师傅等一下的表演。Foley 原来的技能是运用在电影中。这个行业之所以存在，是因为拍摄现场的收音必须捕捉最清晰的对白。例如，演员会避免穿太吵的鞋子，怕影响对话。后期才由拟音师重新配上脚步声。然而，退休的胡师傅并没有停下来，反而以他的专业与其他音乐做结合，创造了新的声音表演。一起来欣赏吧。演出 Foley 所扮演的不再是画面的幕后配角，而是要身为主角，透过声音带领观众进入一个想象空间。在表演当中啊，他们真的用了一种不可思议的那种道具，然后去制造出很多不同的声音，像是胡老师就用报纸啊制造出那种踩草皮的声音，然后其他乐团的4位就是发出我们以为的那种噪音，可是我真的没有想到他们会融合得这么好。拟音师就像声音魔术师，他们拥有许多神秘且琳琅满目的道具。平常拟音的方式全凭师傅对于现实环境的细微观察经验，有时候还会运用丝毫不相干的物品，模拟出令人意想不到的声音。究竟胡老师的魔术道具还有哪些呢？好的，在看完精彩的声音表演之后呢，我们现在特别来到了中影文化城，也就是胡师傅以前在这里进行拟音工作的地方。中影文化城呢是台湾早期电视电影非常重要的取景场地之一，也有很多的后制工作在这里进行着。来到胡老师过去上班的地方，令人迫不及待想知道，究竟拟音师的工作除了模拟声音之外，还需要具备多少专业技术呢？电影就是这样的，其实是蛮复杂的。一开始就底片在拍戏，底片拍完戏之后就要冲出来，变成毛片。毛片出来之后呢，剪完片之后呢，就是进录音室来录音，用磁性声带。磁性声带弄完了之后呢，就
mixer 完就转光学，转光学之后呢，就把成那个底片、光学声片跟字幕片做出来之后呢，就变成这个有声拷贝，就变成这样。啊，这个是杜比的，你看，这边还有杜比的 logo。这个是5.1的，然后这2轨声轨就是说 LTRT 立体声音，就是完成的电影就是这样。这是35厘米的磁性录音带，这也算是传统录音带。它35厘米，它就有3轨，录3轨的声音在上面。其实这个声音混完之后呢，你就后面就有一个工作，你要做另外一个工作，做这个工作。这个工作是什么呢？这个工作就是转光学的。磁性的东西转为光学的声音。台湾影视全盛期，Foley 工作者功不可没。因为早期国片还没进入同步录音时代，影像录完，声音才会进录音室内录制，所以复杂的后制工作也非常重要。虽然现在影音已经从过去类比时代进展到数位化时代，但在中影录音室里，还是有胡老师满满的回忆。原始的 Foley 工作者必须看着电影画面，完全重复演员动作，模拟画面中的细微声音，营造出更真实的临场感。如果少了这些关键声音，观感上就会异常安静或不自然。我的天哪，太厉害了！小花，你要不要来试一下抽一段？好哦，那我试试看。你这个可能你先试，你先试一下，你先试一下飞下来的哈。哦，我飞就好，我基础的就好了。好。紧张地盯着荧幕，抓住影像的节奏，生怕错过演员的每个动作。小主播 Foley 大挑战，究竟能不能成功呢？还不错吗？不错，还可以啊。我觉得布应该是比较简单啦，但是因为老师刚刚是很多东西都在一起，然后要这样换，而且最难是换东西的时候不可以有声音。那老师，你拿到一部电影的时候，那之前是不是类比的时代？然后就是跟现在数位不一样，那这样是不是要先看过好几遍，这样才不会 NG 啊？看一遍就要记住画面。看一遍？对，因为没有那么多时间让你看了。哦，好困难哦。老师，你这里道具真的很多哎。对啊。那这些是锁吗？对啊，这早期时候我们手枪要上膛做什么，我大概都是用这种东西这样。哦，对耶。可是这真的完全连接不起来，是用锁的声音哎。还有什么比较特别的东西啊？走吊桥都用这种东西，每一个。因为很多东西都要靠自己做，摇晃嘛，吊桥，哗。老师真的很多宝贝，这里就很像一个藏宝屋。而且我觉得，就是拟音师他必须要有一个很强的能力，是他要去想，就是像刚刚老师那个吊桥，他拿出来，我就想说，这样人的脚要怎么走在上面？但是老师其实是用手，就是去制造出那些声音。你看这个跟高不高？我觉得蛮高的。我穿鞋子走起来比很多女生走的还要稳。走路你要看着画面，跟着她的这动作，看着她的脚步走。对呀。那之前的类比时代不是只能看一次吗？那看一次，如果那个主角啊就这样走一走，然后可能加快速度，或者是跌倒，那要怎么抓那个节奏？你不光是看主角的声音、主角的动作，其实周围的声音、周围的动作，你都要记得很清楚。比方说我走，旁边你这个人刚好突然嘴巴要张开，或突然摸一下头发，你就知道哦你要跑了，你就赶快跑。突然那边有一个什么动作，或者有一个转角，那边有一个什么东西的时候，你要这样，你的动作你就同时你就要出现。你不能看他动作你在做的话，那你就慢半拍，你就慢半拍就要再来一次。那我们来模拟这个
整部这个草堆里面的。好，我们合作。好 ，OK， 好，来。奇怪，这条路我自细汉行到大汉啊，那无啥共款啊。爸，你等我一下啦。我对袂着你啦。迄敢若是我的成绩通知单呢。好，我跟你讲个要点啊，所有东西都是越接近你越 close 的时候，越接近的时候，声音整个要越呈现出来，哇，那个声音反而要大。飞远可以叫飞掉。这场搞不好就是战争的回忆了啊。道具都给你准备好，因为他可能要摔，又加个枕头加上面的话，你可能摔起来的话，比较有声音。声音就会比较重。好，咱们直接来怕什么？来。哦，小兰，你出来，小兰，小兰。我觉得刚很难抓的是那个啪啪啪啪啪的那个地方，因为它是趴下去就直接了。对，所以它这个动作要很快啊。哦，所以拟音师这个职业真的是就是要真心的投入在那个画面里面，不管是要注意到场景的变化，或者是那些其他人物的动作，而且还不光是主角哦。真的都要非常的专心，然后一心多用在每一个画面呢。电影数位化，再加上同步录音之后，很多东西还是需要拟音在做。他只要一个工作人员在这边做，你帮我放个杯子，做什么东西放一放，电脑上面滑鼠移一下，一个位置摆固定就 OK 了。所以类比时代做拟音的人，就是专注能力、你的反应能力跟你的动作都要一次到位。做错一两次，人家师傅就你出去，你不要来，因为你跟不上那种节奏，他不需要你。那这样子遇到什么声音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就要自己再去找。对，技巧或者你自己去设计一个声音出来。用敏锐的观察力和超强的创造力，寻找制造声音的利器，以及发明适用的道具。看来要成为一位顶尖的拟音师，一点都不简单。拟音师这个职业就是跟画面的关系是那种密不可分，可是其实中间又留有一点空隙的感觉。刚刚在配纸的那一段的时候啊，我一直抓不到那个纸飞进来到底是什么时刻。然后因为我是看到纸从画面进来之后我才开始动，但是老师就说其实是那个小女孩一抬头，纸其实就已经进来，只是画面没有拍到，所以你就要开始做声音，宁愿做长一点，也不要是那种落拍了或是太慢了来不及。然后老师有说，就是纸越靠近那个小女孩的时候，就要越大声。就其实声音是有一种层次，然后有一种情感在里面的。然后最后那个纸要退场的时候，要一个大声，然后再慢慢这样渐弱，不可以就直接声音就直接这样切断。老师说会很难听，所以我觉得拟音师真的是一种声音表演的专家，是一种声音表演的艺术家。